我们来看夺得年度第五名的朋友是谁。当时没有预测，但是我觉得第五和第六肯定不是我，因为我那个能感受到当时大家的气氛是开心的。我是觉得演得很好，然后是很有希望的啊，结果后面演一个好一个，演一个好一个，那我就心里就没准了。保六争五，人最重要的就是心态要平和。人生不是非要得第一，只要进决赛就是非常优秀的人了。我感觉人人都有可能，但我知道自己也肯定是不差的。啊！啊！让我们请雪琴来到舞台中央。啊！这个传统手艺不能丢，扶着没事。哎，对，团长，扶着，下一嘎住。那雪琴就要终于告别我们了，聊两句吧。就是他们吧，参加完这个比赛，要考虑的是明年要不要参加脱口秀大会。我参加完这个比赛，我要考虑的是我要不要成为一个脱口秀演员。那你现在考虑的怎么样了呢？我还没有考虑太好。对，就是我觉得，哎呀，我真的之前从来都没有说过脱口秀，然后我也没有讲过开放麦，我到这儿直到今天，承蒙各位抬爱，然后尤其你这用词儿都跟王建国一模一样。对呀、啊，这都是国仔的词儿，这是。真的，王建国说过一模一样的话，真厉害，真的。承蒙厚爱，对。然后确实我觉得这得这个名次特别高兴，因为我第二轮的稿子也没有准备。然后还有一件事情，还有一件事情，我在这台上一定要说。第一件事情就是半决赛的时候，然后本来我应该是开场，然后周老板选了开场的位置帮我开了场，所以我才有机会走到今天，我要感谢周老板。周老板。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非常感谢大老师，我觉得大老师对我某种程度上有治愈之恩，有一些莫名其妙的梗，这世界上除了他没有人笑。然后就只有我觉得好笑和他觉得好笑，所以非常感谢大老师。得了。然后那个另外感谢天真姐，让我收获了一些莫名其妙的。然后最后谢谢所有大家对我的包容，谢谢大家。好嘞。那么我们恭喜李雪琴获得2020年度脱口秀演员排行榜第五名。哇，阿琴哥，已经很厉害了，这有点太厉害了。